一高三男孩到同学家做客，同学母亲房中传出异响，推门一看傻眼了，听着同学妈妈卧室里传出的奇怪声响，张泽晨感觉自己的心跳得厉害，轻轻转动门把手，想象着一会自己会看到的场景，他只觉得口干舌燥，而随着房门彻底被打开，眼前一幕让他惊讶地张大了嘴巴。张泽晨，一个在学业上堪称完美的高三学生，他的成绩常年稳居年级第一，几乎每门学科都能拿到接近满分的成绩，尤其是数学和物理，更是让老师们都为之惊叹。然而在这耀眼的光环之下，隐藏着他沉重的压力和内心的挣扎。从小到大，张泽晨就一直被寄予厚望。父亲张天旺是一名工程师，性格严谨，不苟言笑，对儿子的要求极高，每次考试他都会仔细查看试卷，哪怕只是扣了1分，也会皱起眉头追问原因。母亲虽然相对温和一些，但她的眼神里也充满了期待，仿佛张泽晨的成功就是他人生最大的成就。这种无形的压力使得张泽晨从小就学会了压抑自己的情绪，把所有精力都投入到学习中。在学校里，他是老师们眼中的完美学生，是同学们口中的学霸，但只有他自己知道，这份荣誉的背后藏着多少孤独和疲惫。每天清晨5点起床，晚上11点才休息，这样的作息已经持续多年，即便是周末，他也几乎没有真正的放松时间，不是补习班，就是在家做题。尽管如此，他从未抱怨过，因为他深知，只有保持第一名的位置，才能满足父母的期望，才能让自己在未来拥有更多的选择。然而，最近的一件事却让他第一次感受到了来自外界的压力。关于他和秦小雨早恋的传言，家长会结束后，张天旺独自走在回家的路上，脑海中不断回想着班主任的话，有学生揭发说张泽晨和秦小雨在谈恋爱。这句话像一颗石子投入平静的湖面，激起层层涟漪。尽管班主任强调张泽晨的成绩依旧优异，但他内心深处却隐隐不安。作为一位父亲，他对儿子的期望不仅是学术上的成功，更希望他在情感上能够理智而成熟。回到家后，张天旺坐在沙发上，思绪万千。他回想起张泽晨平时的表现，似乎并没有太多异常，依旧是那个专注于学习的孩子。可是班主任的话如同一根刺，深深扎进了他的心里。难道真的是自己太过疏忽了？他开始反思自己是否过于关注成绩，而忽视了儿子的情感世界。第二天一早，张泽晨走进班级时，几个同学热情地围了过来，询问他的考试情况。张泽晨微微一笑，尽量掩饰内心的波动。然而当他听到同学们提到秦小雨的名字时，心中不由自主的一紧。他知道父亲已经听到了那些传言，而自己该如何面对这一切呢？随着时间的推移，张泽晨感受到来自家庭的压力愈发明显，父亲的目光在他身上停留得更久，似乎在审视他的一举一动。张泽晨明白自己必须小心翼翼，既要维护好与秦小雨的关系，又要不让父亲的担忧加剧。他开始思考如何在这条充满挑战的路上找到平衡，既能追求自己的感情，又不至于影响学业。在这个关键时刻，张泽晨意识到，成长不仅仅是学业的进步，更是面对情感与责任的勇气。他决定不再逃避，而是勇敢面对即将到来的考验。午休时间，教室里弥漫着轻松的氛围，同学们三三两两地聚在一起聊天，讨论着刚结束的期中考试。张泽晨安静地坐在座位上翻阅课本，耳边却传来一阵轻快的脚步声。张泽晨，厉害啊，英语就你一个及格了。一个男生拍了拍他的肩膀，语气里带着些许羡慕。张泽晨抬起头，露出一丝淡淡的笑容，却没有回应。他的目光不经意间扫过秦小雨的方向，正巧撞上他的视线。秦小雨见状，笑着走了过来，顺手拉过一张椅子坐下。怎么了？你和别人打架了？他看着张泽晨，嘴角微微泛紫，有些担心地问道。张泽晨摇摇头，没有解释。他不想谈论昨天晚上的事情，尤其是在学校这个场合。秦小雨察觉到他的沉默，也没有继续追问，而是换了个话题。对了，张泽晨，我妈说让我请你这周六去我家一趟，她有些事想拜托你。张泽晨微微一怔，
随即看向秦小雨，眼神里透出一丝疑惑。秦小雨的母亲刘芳是个温柔且独立的女性，平日里对她也很友善，可她为什么要特意请自己去家里呢？什么事？张泽辰忍不住问了一句。秦小雨耸耸肩，我也不太清楚，我妈只说想让你帮个忙，反正也不是什么坏事，你就来吧，正好我们也可以一起复习。张泽辰沉吟片刻，最终轻轻点头，他当然愿意去秦小雨家，只是他要怎么说服父亲呢？夜晚的房间里，张泽辰躺在床上盯着天花板发呆。明天就是周六，按照约定他要去秦小雨家，然而想到父亲的态度，他的心情变得沉重起来。张天旺一向严厉，对于他的学业要求极高，甚至可以说是苛刻，一旦得知他要去同学家，恐怕不会轻易答应，更何况关于他和秦小雨的传言，父亲肯定还在介意。思来想去，张泽辰知道自己不能直接告诉父亲事情，如果他说要去看望秦小雨，父亲一定会追问缘由，甚至可能直接拒绝。于是他决定撒一个谎，一个能让父亲无法拒绝的借口。晚饭时间，张泽辰一边吃饭一边试探性的开口，爸，我这周六要去省城参加物理竞赛。话音落下，空气仿佛瞬间凝固，张天旺放下筷子，抬起眼睛看了他一眼，没有立刻说话。屋子里只剩下饭勺碰触碗沿的清脆声响，气氛顿时变得紧张起来。张泽辰强作镇定，心跳却不自觉地加快。他知道，如果父亲识破了自己的谎言，后果将不堪设想。为了增加可信度，他连忙补充道，这次奥赛我一直都在准备，如果能拿上名次，高考还可以加分。说着，他从口袋里拿出一张事先准备好的通知，这张通知是他找开打印店的朋友帮忙伪造的，上面印着学校的抬头和公章，看起来十分正式。张天旺接过通知，仔细端详了一会儿，眉头微微舒展了一些。果然，一听说能为高考加分，他的态度缓和了不少，好好考，争取拿个好名次。父亲终于开口，语气虽冷淡，却已然默许了他的请求。张泽辰松了一口气，低头扒了几口饭，压下心中的紧张。他知道自己成功了，而这一夜他辗转反侧，既是因为即将见到秦小雨母女的期待，也是因为欺骗父亲的愧疚。周六一早，张泽辰便收拾妥当，换上了一身干净整洁的衣服。他站在镜子前，仔细整理了一下衣领，又用手指梳理了头发。虽然他努力让自己显得自然些，但内心还是免不了有些紧张。毕竟今天不仅是要去秦小雨家，更重要的是他将再次见到刘芳。一路上，张泽辰的心情复杂而微妙。他和秦小雨从小学便是同班同学，两人关系一直很好，打打闹闹惯了，彼此之间几乎没有秘密。然而真正吸引他前往秦小雨家的，并不是秦小雨本人，而是他的母亲刘芳。刘芳是一位单亲妈妈，年轻时和丈夫离婚后，独自抚养女儿长大。这些年，她凭借自己的努力打拼事业，如今已是一家公司的高管，生活富足而稳定。张泽辰第一次见到刘芳是在小学5年级的时候，那时他受邀去秦小雨家做客，刚进门就被眼前这位气质优雅的女子惊艳到了。她穿着得体，妆容精致，笑容温暖而富有亲和力，完全不像是一位年近40的女人。那次见面后，张泽辰便对刘芳留下了深刻的印象。相比起自己家中那种严肃而压抑的氛围，刘芳的家庭环境显得格外温馨。她不会像父亲那样只关心成绩，也不会像其他家长那样对孩子过度干涉，相反，她总是以一种温和的方式引导秦小雨，让她在自由中学会自律。随着年龄的增长，张泽辰对刘芳的好感也在悄然发生变化。他开始在意她的一举一动，会在她说话时认真聆听，会在她微笑时不自觉的心跳加快。他知道这种感绝不该存在，可他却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今天他终于又能见到她了。想到这里，张泽辰的心跳不由自主地加快了几分。张泽辰走进秦小雨家，迎面扑来的是饭菜的香味，令他感到一阵亲切。刘芳正在厨房忙碌，听到门口的声音，他探出身子，微笑着说，泽辰来了，你先坐，
饭菜马上就好。张泽辰点点头，径直走到客厅的沙发旁坐下。秦小雨则在一旁调皮地嘟囔着：妈，到底谁是你亲生的？平时我最多能吃到2个菜，今天张泽辰来做客，你居然做了4菜1汤。他的语气中带着几分醋意，却又透着一股可爱。刘芳笑着走过来，轻轻敲了敲秦小雨的脑袋：泽辰你吃，他就这个性子，你别管他。说完，他给张泽辰夹了几道菜，动作温柔而自然。那一瞬间，张泽辰的心中涌起一阵暖意，仿佛回到了小时候母亲为自己做饭的那种温馨感觉。餐桌上的气氛轻松愉快，张泽辰和秦小雨一边享用美食，一边聊着学校的趣事。刘芳时不时插上几句，言语间流露出对生活的热爱和对女儿的关心。张泽辰注意到刘芳的笑容中透着一种独特的魅力，那是岁月沉淀下来的从容与智慧。饭后，刘芳又端出了甜点，几块精致的小蛋糕散发着诱人的香气。泽辰，阿姨有件事想要拜托你。她轻轻地说，目光温柔地注视着张泽辰。张泽辰心中一震，心想，难道他真的有什么重要的事情要交代自己吗？他点了点头，表示愿意倾听。刘芳继续说道，你成绩这么好，以后多帮帮小雨。这句话简单而真挚，却让张泽辰感受到了一份信任与期待。这一刻，张泽辰明白了刘芳对他的重视，不仅仅是因为秦小雨，更是因为他看到了他作为一个优秀学生的潜力。他暗自下定决心，一定要尽自己所能帮助秦小雨，同时也要在刘芳面前展现出更好的自己。张泽辰望着刘芳温柔的目光，心中涌起一阵暖意。他知道刘芳并不是那种会随意要求别人的人，他之所以提出这个请求，是因为他相信自己有能力帮助秦小雨，而这份信任也让张泽辰感到一种沉甸甸的责任感。我会尽力的。张泽辰郑重地点了点头，声音坚定而温和。刘芳脸上浮现出欣慰的笑容，眼中闪烁着感激的光芒。那真是太好了，泽辰，你和小雨在家里先玩，阿姨会有事要先出去一趟，你先别回家，等阿姨下午回来请你吃火锅。听到刘芳要外出，张泽辰微微一愣，随即反应过来自己和秦小雨将会短暂的独处。不过他很快调整了心态，既然刘芳让自己留下来，那就说明他对自己的信任。秦小雨一听妈妈要出门，立刻兴奋地凑到张泽辰身边，压低声音说道，哥们，帮我打个掩护，一会我要和马旭阳吃个饭，你在我家先待着看会电视啥的。张泽辰挑了挑眉，心中略带无奈。他知道秦小雨和马旭阳的事情，虽然表面上他们装作毫不知情，但实际上整个班级都知道他们的关系，只是秦小雨一直瞒着刘芳，所以张泽辰也选择了沉默。行吧。张泽辰淡淡的应了一声，心中却有些复杂。秦小雨可以毫无顾虑地追求自己的感情，而自己呢，他对刘芳的感情只能埋藏在心底，连承认都不敢。看着秦小雨匆匆离开的身影，张泽辰深吸一口气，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现在整个屋子只剩下了自己一个人，而刘芳不在家的时间也许正是一个机会。秦小雨离开后，房间骤然安静了下来。张泽辰坐在沙发上，目光落在茶几上还未收走的餐具上，空气中还残留着饭菜的余香。他伸手拿起一杯温水，缓缓喝了一口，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刘芳刚刚出门，屋里只剩下他一个人，窗外的阳光透过窗帘洒进来，在地板上投下斑驳的光影。张泽辰环顾四周，熟悉而温馨的布置让他感到一丝安心。他站起身走向书房，那里是秦小雨家最安静的地方。推开书房的门，一股淡淡的墨香扑鼻而来，书架上摆满了各类书籍，从文学经典到哲学理论，再到经济管理，种类繁多。显然刘芳是个喜欢阅读的人。张泽辰随手抽出一本书，翻开扉页，发现里面还有刘芳的笔记，字迹娟秀而工整，像是在记录自己的读书心得。他轻轻抚摸着书页，心中泛起一丝悸动。他喜欢这样的氛围，也喜欢这里的每一本书，因为他们都是刘芳曾经读过的。此刻他仿佛能感受到他的存在，仿佛他就在身旁，静静地陪着他。然而就在他沉浸于这份宁静之时，外面忽然传来一阵轻微的响动。
起初他以为是风吹动了窗帘，但紧接着他听见了模糊的交谈声，似乎是一男一女在低声对话，声音断断续续，若有若无，但却足以勾起他的好奇心。张泽晨皱起眉头，循着声音缓缓靠近卧室方向，他的脚步很轻，生怕惊扰了什么。当他来到刘芳的房门前时，声音变得更加清晰了。你确定没人在家？一个陌生的男生低声问道。放心吧，小雨出门了，张泽晨应该还在客厅。另一个声音响起，带着一丝笑意，那是刘芳的声音。张泽晨猛地停下脚步，心跳骤然加快，他屏住呼吸，耳朵贴在门上，试图听得更清楚一些。然而下一秒，房间里传来的动静让他整个人僵在原地，床铺轻微晃动的声响伴随着一声轻柔的喘息，他的脸瞬间涨得通红，脑海里闪过无数种可能性。他不敢相信自己听到的一切，却又无法否认耳畔的事实。他的手指微微颤抖，迟疑片刻后，终究还是缓缓伸向门把手，想要亲眼确认眼前发生的事情。张泽晨的手指缓缓转动门把手，心跳如擂鼓般剧烈，他的呼吸变得急促，额头上渗出一层细密的汗珠。即便内心已经做好了某种猜测，可当他真正推开房门的那一刻，仍然被眼前的景象震惊得说不出话来。房间内，刘芳正倚靠在床头，一头乌黑的长发散落在肩头，脸上带着慵懒而迷人的笑意。她的睡衣微微敞开，露出锁骨下方一片白皙肌肤，而在她身边赫然坐着一个男人，一个张泽晨从未见过的中年男子。那人穿着一件休闲西装，五官端正，嘴角挂着一抹自信的笑容。看到突然推门而入的张泽晨，刘芳的表情先是惊讶，随后迅速恢复了平静。他轻轻叹了口气，目光柔和地看向张泽晨，似乎并不意外他的出现。而那位中年男子则微微皱眉，显然没想到会有外人闯进来。泽晨，刘芳轻声唤了一声，语气里带着一丝歉意和安抚。你怎么进来了？张泽晨张了张嘴，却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他的大脑一片空白，根本不知道该如何解释自己为何会出现在这里。他的目光在刘芳和那个男人之间来回游移，心跳紊乱，脸颊滚烫。这一刻，他所有的幻想都被现实狠狠击碎。原来刘芳并非单身，而是早已有了伴侣，而自己一直以来的那份隐秘情愫，竟然是建立在一个错误的认知之上。房间里的气氛一时变得尴尬而凝重，唯有窗外的风轻轻拂过窗帘，带来一丝微弱的响动。张泽晨站在门口，脸色苍白，嘴唇微微颤抖，他的目光在刘芳和那个陌生男人之间来回游移，心跳剧烈的几乎要跳出胸膛。他从未想过自己一直以来倾慕的对象竟然已经有了伴侣，而且对方还堂而皇之的出现在他的卧室里。刘芳察觉到张泽晨的异样，轻轻叹了口气，伸手示意他进来。泽晨，别误会，这是我的哥哥。他语气柔和，带着一丝安抚的意味。哥。张泽晨喃喃重复了一遍，声音里满是不可置信。他再度看向那个男人，试图从对方的面容中找出与刘芳相似的特征。然而无论是五官轮廓还是气质神态，两人之间的差异都太大了，根本不像是兄妹。刘叔，你是不是该换个说法？那位中年男子微微一笑，语气调侃。刘芳闻言，脸上浮现一丝无奈的神色，随即转向张泽晨，轻声道：对不起，刚才确实是我没说清楚，他是我前夫，也就是小雨的父亲。张泽晨的瞳孔猛然收缩，整个人愣在原地。他万万没有想到，眼前的男人竟然是秦小雨的父亲，那个多年来一直缺席的女儿生命中的男人。刘芳轻轻叹了口气，目光中带着一丝复杂的情绪。他缓缓起身，走到张泽晨面前，语气温和地解释道：我们离婚很多年了，这些年他一直在国外工作，
很少回来。这次他刚好回国办事，顺便来看看小雨。张泽辰张了张嘴，想要说些什么，却发现喉咙干涩的发不出声音。他的脑海里一片混乱，之前的种种猜测、误解，甚至是那份难以言喻的情感，此刻都被彻底颠覆了。刘芳看着他，似乎读懂了他的心思，轻声道：我知道你可能会觉得奇怪，为什么他会出现在这里，而不是直接去找小雨。其实他这次回来是想和小雨谈谈，弥补过去的遗憾。张泽辰低下头，双手紧握成拳，他终于明白自己刚才的冲动是多么愚蠢，他竟然怀疑刘芳有别的男人，甚至还因为这份误会而感到失落。可事实上，眼前的男人只是秦小雨的父亲，而刘芳也只是在履行一个母亲的职责，帮助父女俩修复破裂的关系。对不起，张泽辰低声说道，声音里满是羞愧。刘芳微微一笑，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没事，换成是谁看到这种情况都会误会的。那位被称为刘叔的男人也站起身，向张泽辰伸出手。很高兴认识你，泽辰。小雨经常提起你，听说你是个很优秀的学生。张泽辰犹豫了一下，最终还是伸手握住了对方的手，低声回应：您过奖了。尽管心中的波澜仍未完全平复，但至少他已经明白了一切，而这场突如其来的误会也让他更加清楚地认识到自己的感情有多么脆弱，多么容易被误解和放大。刘芳看了看时间，对张泽辰说道：你先回去吧，今天的事情我希望你能替我们保密，至少暂时不要告诉小雨。张泽辰点点头，心中却隐隐明白，这件事并不会就此结束，而他和刘芳之间的关系或许也会因此发生某些微妙的变化。张泽辰走出秦小雨家，阳光透过树叶洒在他的脸上。带来一丝温暖，然而他的内心却如同翻腾的海浪，久久无法平静。刚才的那一幕依然在他脑海中挥之不去，刘芳与前夫的重逢，以及自己对他那份难以言明的情愫，交织成一张错综复杂的网，让他感到无比困惑。他本以为自己对刘芳的感情是一种纯粹的欣赏，是出于对他独立坚强个性的敬佩，亦或是对他在教育秦小雨时所展现出来的智慧与耐心的仰慕。然而当他在刘芳的卧室门前听到那些暧昧的低语时，那种强烈的心跳加速、脸颊发烫的感觉，却让他不得不承认，自己的情感远比想象中复杂得多。他喜欢刘芳，这是一种超越师生、超越长辈与晚辈界限的情感。他的一颦一笑，他的温柔话语，甚至他偶尔流露出的脆弱，都深深地触动着他的心弦。他渴望亲近他，渴望成为他生活中的一部分，哪怕只是短暂的一瞬。然而现实却给了他沉重的一击，刘芳已有前夫，而他只是一个高中生，一个尚未成年的少年。他无法忽视年龄与身份的巨大鸿沟，也无法抹去自己对他的感情可能带来的道德负担。他开始怀疑自己是否只是被一时的冲动蒙蔽了双眼，才会产生这样不合时宜的想法。与此同时，他还必须面对另一个问题：秦小雨，他是他的朋友，是陪伴他度过青春岁月的人，而他的母亲却是他内心深处难以割舍的存在。这种矛盾让他倍感煎熬，他既不想伤害秦小雨，又无法摆脱对刘芳的思念。张泽辰深吸一口气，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他知道这段感情注定无法得到回应，而他唯一能做的就是将它埋藏在心底，让它成为一段无人知晓的秘密。回到家中，张泽辰坐在书桌前，手中的笔迟迟未能落下，他的思绪仍停留在秦小雨家的那个午后。刘芳与前夫重逢的画面不断在他脑海中闪现，他知道自己对刘芳的感情不该存在，可越是刻意压制，那种悸动就越发强烈。他低头看着摊开的课本，试图让自己重新专注于学习，然而
脑海中却不断浮现出刘芳温柔的笑容，还有他说话时那种令人安心的语气。这些细节本该只是普通的记忆，可在他的心里却成了难以忽视的牵挂。你在想什么？母亲的声音从身后转来，打断了他的思绪。张泽辰猛地回过神，抬头看向母亲，勉强挤出一丝微笑。没什么，就是有点累。母亲轻轻叹了口气，坐在他旁边，目光温和而关切。你最近好像有心事。张泽辰低下头，没有回答。他知道自己无法向任何人倾诉这份情感，甚至连自己都无法理清它的意义。母亲顿了顿，轻声说道：你爸爸对你期望很高，我也知道你一直在努力，但有时候除了成绩，你的感受也很重要。张泽辰心头一震，母亲的话让他感到一丝安慰，同时也加深了他的矛盾。他何尝不明白自己应该专注于学业，可偏偏内心深处的情感却无法被理性压制。他深吸一口气，最终只是轻轻点头，我知道了。母亲没有再多说什么，只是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然后起身离开了房间。张泽辰望着窗外渐暗的天空，心中涌起一阵迷茫。他知道自己必须做出选择，是继续沉浸在这份不该存在的感情里，还是将它彻底埋藏，专注于即将到来的高考。他不知道答案，只知道无论选择哪一条路，都将是一场艰难的挣扎。经过一段时间的沉思与挣扎，张泽辰逐渐意识到，自己对刘芳的感情并非单纯的爱慕，而是一种对理想化母亲形象的向往。在父亲严厉的教育下，他常常感到孤独与无助，而刘芳的温柔与理解让他感受到了一种久违的温暖与关怀。这种情感的萌芽源于他内心深处对亲情的渴望，而非对爱情的追求。通过与刘芳的接触，张泽辰开始反思自己的成长经历。他意识到，父亲的严格要求虽然促使他在学业上取得了优异的成绩，但也让他在情感上承受了巨大的压力。他渴望被理解与支持，而刘芳恰恰给予了他这种安全感。她不仅是一个优秀的母亲，更是一个能够倾听与包容的人。张泽辰渐渐明白，自己需要的并不是一段禁忌的感情，而是一种健康的情感连接。他开始尝试与母亲沟通，分享自己的困惑与烦恼，寻求她的理解与支持。母亲的鼓励让他感受到了家庭的温暖，也让他意识到自己并不孤单。与此同时，张泽辰也意识到自己与秦小雨之间的友情同样重要。虽然他曾因对刘芳的情感而感到困扰，但秦小雨的理解与陪伴让他明白，真正的朋友是可以共同面对困难的。他开始主动参与班级活动，增强与同学们的互动，努力构建更为广泛的人际关系。在这一过程中，张泽辰逐渐学会了如何处理复杂的情感，如何在学业与人际关系之间找到平衡。他明白，成长不仅仅是知识的积累，更是心灵的觉醒与情感的升华。每一次的挫折与反思，都是他迈向成熟的重要一步。最终，张泽辰决定放下对刘芳的情感执念，将其转化为对母亲的感恩与对友情的珍惜。他明白，未来的生活将会面临更多挑战，而他将以更加坚定的心态去迎接这一切。高考的倒计时牌上，数字一天天减少，空气中弥漫着紧张的气息。教室里，同学们埋头苦读，书桌上堆满了复习资料，笔尖在纸上飞快地滑动。偶尔有人抬头望向窗外，眼神中透着焦虑与期待交织的复杂情绪。张泽辰坐在自己的座位上，专注地翻阅着一本厚厚的物理笔记。他的手边放着一杯温水，另一只手则握着笔，在草稿纸上推演着一道复杂的力学题。尽管时间紧迫，他的神情却比以往更加沉稳。他不再是那个只知埋头苦读、压抑自我的少年，而是一个真正理解了成长意义的人。泽辰，这道题你会不会？秦小雨凑过来，指着试卷上的一道难题。张泽辰抬起头，微微一笑，我看看。他接过试卷，仔细分析了一下题干，然后拿起笔，一边讲解一边在草稿纸上写下解题思路。秦小雨听得津津有味，时不时点头，你讲的比老师还清楚。张泽辰轻轻笑了笑，心中却泛起一丝温暖。
曾经，他因为对刘芳的复杂情感而与秦小雨产生过隔阂，但如今他们之间的关系变得更加自然和纯粹，他不再试图隐藏自己的情绪，而是学会了如何与朋友坦诚交流，如何在学业与情感之间找到平衡。放学后，张泽晨独自走在回家的路上，夕阳的余晖洒在街道上，给一切都镀上了一层温暖的金色。他想起自己这一年的成长，从最初对刘芳的迷恋，到后来的自我挣扎，再到如今的释然与坚定。他终于明白，成长不仅仅是成绩的提升，更是学会面对自己的内心，学会如何做出选择，并为自己的决定负责。回到家，母亲已经准备好了晚饭，父亲坐在餐桌前，一边翻阅报纸，一边等着他。今天复习的怎么样？父亲抬头问道，语气依旧严肃，但比起以前已经少了几分压迫感。还不错。张泽晨坐下，接过母亲递来的碗，一边吃饭一边说道，最近的模拟考试成绩也稳定下来了。父亲点点头，没有再多说什么，但眼神中却透着一丝欣慰。张泽晨知道，父亲从未真正否定过他，只是表达方式过于严厉，而现在他们之间的关系也在悄然发生变化。父亲开始尝试理解他的想法，而他也不再一味迎合，而是学会了表达自己的观点。饭后，张泽晨回到房间，继续投入到复习中。台灯的光晕洒在书桌上，照亮了一页页笔记和试卷。他的手指轻轻翻动书页，目光坚定而专注。他知道高考的挑战依然巨大，但他已经不再惧怕。他相信，只要坚持努力，就一定能够迎来属于自己的未来。夜深人静，窗外的风轻轻吹动窗帘，带来一丝凉意。张泽晨合上书本，望着窗外的夜空，心中一片宁静。他明白，无论高考的结果如何，他都已经完成了自己的成长，而这段经历也将成为他人生中最宝贵的记忆之一。高考结束的那一天，张泽晨走出考场，阳光洒在脸上，带着夏日特有的炽热。他深吸一口气，仿佛能感受到空气中弥漫着自由的气息。过去的几个月里，他一直紧绷着神经，仿佛每一秒都在与时间赛跑，而此刻他终于可以松一口气，真正的去思考自己的未来。几天后，成绩公布，张泽晨毫无意外地考上了理想的大学。父亲虽然依旧没有太多言语，但在餐桌上，他第一次主动举杯向张泽晨道了一声辛苦了。母亲的眼眶微微泛红，笑着给他夹菜，仿佛要弥补过去所有未曾表达的关心。张泽晨知道自己终于赢得了父母的认可，但这并不是他最在意的事情。真正让他感到欣慰的是，他终于找到了属于自己的方向。他选择了物理专业，准备投身科研，去探索那些曾让他痴迷的未知领域。与此同时，他也意识到自己与秦小雨的关系已经悄然发生了变化。曾经他们只是彼此陪伴的朋友，而现在他们更像是彼此成长的见证者。秦小雨最终也考上了自己心仪的学校，虽然不在同一个城市，但他们约定保持联系，继续在各自的道路上努力前行。至于刘芳，张泽晨已经学会了如何将那份曾经的情感转化为敬意与祝福。他知道刘芳是秦小雨的母亲，是值得尊敬的长辈，而自己也终于走出了那段迷茫的岁月，站在人生的新起点上。张泽晨回头望了一眼过去的自己，那个曾经压抑、挣扎、不知所措的少年，如今已经成长为一个坚定、自信、有梦想的青年。他微微一笑，迈步向前，迎接属于自己的未来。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如果您喜欢的话，别忘了点赞、收藏、订阅我，下个故事我们不见不散。